因为我告诉你们，你们上当啦！你知道你们在录什么节目吗？康熙啊！康熙 ，Come on， 对不对？大家康熙够了，他们已经到另外一个地方去 stand by 了。有没有看到？把我们的来宾遗弃在我们的摄影棚里面。我跟小 S 来到这个地方，是我们平常康熙来的来宾化妆的这一间。其实 S 跟我也没有进来过这里。对，因为我们有自己的化妆间。结果这边呢，看起来真的在我们录影的时候，处于一个兵荒马乱的状况，好乱啊！然后我们今天故意把我们的白来宾关在摄影棚里面，就是因为我们要趁他们不在我们身边的时候，来搜他们的包包还有外套，看这里到底有什么东西。这个我觉得他们是准备好进摄影棚给我们看的东西，对，所以这我们就不用看了。这应该是这个应该是没有准备好给我们看的吧？好，食物。我们有办法凭东西猜出来这是谁吗？我大概可以。大镜子哎，就是一个很在乎外表的人。OK， 更多食物，很多零食哎，贴布，贴布，很重的那个贴布的味道。这是有在出外景的人吗？哎，我也有带一部纸，或者是妈妈，好像是我们今天来宾有一位是随时都要贴贴布的老太太。等一下，哎。把随时要贴贴布这位老太太带到我们的化妆室。来来来来来，现在就是 Vicky 姐了吧？应该不用问了吧？来来来，可是我不会那么年轻。来，请过来，请过来。和乳液。那应该不是。有另外一袋。对。有我们喜欢的东西。什么什么？哦，快打开！哎，桌面不是她跟她男友吗？为什么桌面是她抱一个婴儿啊？可是跟另外一个年轻男士哎。謝謝主人来了吗？来了来了，在这兒。我也只不过比别人穿的多而已。是你吗？是你。不是啊，那你说唯一那个老太太贴贴布的，没有就不是你的。你不要把他的另一半不是只有老太太，是爱贴胶布的。我只听到老太太。对，他就把我带来了。请你离开。贴胶布的是我。再见。你只是老太太而已。我们去把爱贴胶布的老太太带进来。她为什么过完年变成老太太了？家庭怎么会有这么多礼券呢？其实分类的很好啊，都是应该是过年领的吧？是。现在过年还有人红包是在给礼券吗？现在老派的人吧。看节目组有点歪掉，就在给。这一代没什么，就是一些化妆品。所以我觉得这一代他也是准备好要给我们看的样子。哎，有一个值得看的东西，笔记本。笔记本吗？哎呦，是不是镜子？主人进来了。哦，钟欣怡来了。是。嗨。是我。所以你是爱贴贴布的老太太。对，其实那个爱贴贴布的是我。发生什么事要一直贴贴布？没有，其实我是那个很容易腰酸背痛的人，就是常常那个起床起不来，我就需要一个那个。辅助的一个类似像按摩棒的东西，就撸我的筋脉啊。你按摩棒也是随时放在包包里吗？对，我看长什么样子。它是一个它是一个小的，它跟了我好多年哦。哦，哦，不是电动的，不是那种，是那种自己这样子，很舒服。你说曾经有一次你的好朋友把按摩棒拿走，然后你抓狂吗？我抓狂，那是我要出国，然后我没有带到这个，然后那个男朋友他知道我非常依赖他，然后那天就是这一根，就是这一根，没有别根可以，没有别根了，没有别根，我也不想要换别根。然后他我就起不来嘛。他皮肤有变光滑吗？嗯，有，还是妆变比较厚。他过年期间去干嘛？就变胖了吧，康永哥。他山根打了。真的吗？所以你说市面上买不到另外一根跟这根一样好用的吗？我不知道，但是这个是我拍戏的时候在类似像那种北线，然后在那种类似像民俗村买到的。Okay. 然后现在要去找也找不到了。所以没有它你会疯掉。嗯，因为我每天都需要那个来那个。那这一支我就收走了。不要，一直接，你为什么要看这个？你要把它拿出来。因为这里有空间吗？一下。因为我最近也是腰好酸好痛哦，我那个贴布很棒哎，贴布已经治不了我了，我生了三胎，我很需要这种按摩的东西。给我啦！我跟你讲，有一个交换的方法，如果要换回这个的话，请你把密码。哎呦！
按摩棒或者是手机。我你们真的我密码？那密码不能拍到。好好，小心镜子会反射。好了好了，我打开了，看我。你们看什么东西？我们现在看那个吧，我们现在看相片好。上当了。搞什么啊？连元宵都有没有生了？你拍元宵特写干嘛？不是因为我自己那个煮汤圆吗？没有，有没有裸照？没有啦，不可能。有没有孙乐心？怎么都是吃的？因为我刚那个，你这个，因为我刚去大阪玩。有有有，你看我眼睛多。这个就是。这就是孙乐心。我们前康熙制作人好想念他哦。然后，他们两个人靠在一起的甜蜜。你说你们去哪里玩？名古屋吗？还是？这个是京都的庙吗？嗯。清水寺吗？嗯。几天几夜？对，是就有就是我。哎，他怎么会藏得这么好？这么多照片，只有一张他跟孙乐心，为什么？那怎么你们会看到？他眼睛就很尖，而且孙乐心还故意躲在这边这样子，啊，什么意思啊？救命啊！所以他，你还没有回答几天几夜？我去玩一个礼拜。一礼拜，你会不会太纵欲啊？看一下那个，他把孙乐心储存在什么名字？最常打的那个要看通话记录。心心心，而且是红字，你看看，心心有这么多通哎，心大概，心一定要多打好多。还有爱之家哎，是我的家，我的家，我妈妈。我看看多久打一次哈？没有。所以星期六一天心就有一二三四五六，哇，打那么多次，我们要不要打给心？有可能会不接，是不是？可能在忙吧，可能。万一是小燕姐替他接起来怎么办？他在忙。您的电话将被接到语音。又要传简讯给他。好，我们看看简讯吧。所以一定有示爱的短信。电话机。家人哥哥。心。心。你干嘛不接我电话？你干嘛不接我电话？神经病啊！你在忙什么？你是谁啊？我是你宝贝啊！我是你宝贝。你是 PD 哦。为什么会那个被听出来？你怎么听得出来？为什么都没有简讯啊？为什么都用讲的？你们刚去度假回来是不是？你问他吧。你们两个在京都的照片已经上了《康熙来喽》。哦，来恭喜恭喜。他说你们在京都的每一天都打得火热。他说一共去了。孙乐心。干嘛在节目上扣号了？我们本来没有扣号，可是你女朋友为了一根按摩棒就出卖你。他说你们去日本玩了一个礼拜耶。哦，这样子是。嗯哼。已经玩了一个礼拜回来，不就是应该要结婚吗？啊，出国下一步就是结婚，我没有听过这个说法。可是孙乐心，你知道你女朋友的手机的桌面是她抱着一个婴儿的照片耶，这个就是女生，这是女生在暗示你啊，她要家庭。这个谢谢康永哥了啊。我知道你们的 schedule 就是京都行回来之后怀孕然后结婚，对不对？这个我们可以私下聊这件事情，而不要在节目上。好了好了，那就不打扰你了哈。好好，谢谢。你要跟你女朋友讲话吗？没事。嗨嗨嗨，拜拜。好拜。好，这啊。好痛，按摩棒被抠脚。他好会。他好会听声音哦。
是，因为 S 姐好热，好热。S 姐声音很好热呢、啊。我摸一下她的体温。很热，你看。